体连接专家。有一种产品，连接着天空，连接着陆地，连接着海洋。它看似纤巧的身影，却担当着现代工业不可或缺的连接重任。东海之滨，太平洋西岸，一座世界最长的跨海大桥巍然耸立。在这里，一个连接未来、面向世界、全球领先的快速流体连接专家苏乔威尔康正在悄然崛起。1983年，随着松桥牌气动液压接头的面世，标志着松桥品牌在流动控制领域发展历程的开始。松桥威尔康给流体工程应用提供了更多灵活的设计空间，降低了各行业的作业复杂度。从气动快速接头、液压快速接头到管接头，威尔康的产品不断扩大应用领域，已经成为行业的知名品牌。松桥品牌是威尔康企业的生命，松桥品质成为威尔康产品得以在全球拓展的有力保证。从原料到成品，从研发到量产，从订单到出货，每个环节都执行严格的标准流程。公司拥有150多台国内一流的 CNC 数控机床，以及精密的脉冲压力、流量损失、爆破等检测设备。所有系列产品均经过几十万次严格的寿命试验，确保了产品的高品质。创新设计，止于至善。松桥威尔康一直以来注重在设计上不断推陈出新，在高低温、超高压、大流量以及各种恶劣环境等应用领域取得了一系列的成果。在产品性能上保证安全可靠，防握操作智能系统等专利产品的研发，成功获得了市场的极大青睐。目前，松桥威尔康已经成为亨伯利、菲斯托等世界知名品牌的长期合作伙伴。松桥系列产品广泛应用于铁路、消防、船舶、军事、医疗、航空、钢铁、化工、电力、石油、工程机械等设施设备的连接。公司拥有48项国家专利，承担国家火炬计划项目、国家级创新基金项目、宁波市创新基金项目，获得国家级高新技术企业、浙江省首合同重信用、宁波市诚信企业、慈溪市和谐企业等荣誉称号。威尔康引入现代化管理体系，通过了 ISO 9001-2000质量体系认证，严格推行6S 现场管理，不断吸纳来自全国各地的高级技术管理人才，并先后与浙江大学、宁波工程学院等大专院校建立了长期紧密的战略合作伙伴关系，有力地保证了公司技术的领先和强大的创新能力。目前，威尔康已经成为中联重科、31重工、徐工、中远造船、新向股份、赛德高铁道、天皇科技、南波股份、爱迪斯鼎力美国、芬亚特、荷兰等行业巨头的优质供应商。公司在全国28个省份设立了办事机构和区域性物流中心。随着全球化扩张战略的实施，松桥产品已经远销北美、欧洲、中东、亚洲等30多个国家和地区，全球授权销售和服务网络与日俱增。松桥威尔康
以其稳定的产品性能、优良的品质，赢得了客户的青睐，品牌忠诚度较高。我们公司从2003年开始就使用威尔康公司的产品了。进入威尔康的员工是幸福的，更是幸运的。各类爱心赞助、员工捐款补助、子女考上大学补助、重生病源补助、基本技能培训补助、中秋晚会、民兵牌等一系列的爱心项目和活动，营造了一个和谐关爱的大家庭氛围。没有最好，只有更好。一个与国际同步、中国第一、创世界一流的流体连接专家，苏乔威尔康正在书写着新的辉煌。